远在黎巴嫩的一家阿拉伯女报纸率先传出快讯，声称因为涉及金融犯罪，在2018年底遭到警方逮捕羁押，于2019年4月交保候审，目前处于新闻视野之下，抵达首都贝鲁特。另一家当地法语报纸稍后呼应，接着就引发大批国际媒体不时跟进。对科夫下落彻底状况外的这个政府和媒体，其实陷入一阵慌乱。查证姗姗来迟，一直拖到周五，当天才揭露自己庇护的辩护律师都拿到晴天霹雳的不幸消息。今天要